2025年的全画幅相机怎么选？索尼是今年最晚交卷的那个。这是全新的 A7M5，和自家卖4万多块钱的 A1M2有着一模一样的多轴翻转屏幕和芯片。同样的 AI 智能对焦系统的全面下放，全新的一块部分对战传感器，有着 7K 超采下来的 4K 30帧和60帧，且60帧可以做到无裁切的录制。不知道各位对这份时隔4年的答卷还是否满意？那4年前是我第一次做相机评测，不知道有没有那个时候的老粉啊，可以弹幕里让我知道。那这几年的相机市场、拍摄需求，还有大家爱看的节目风格都风云突变，但我们还是想像4年前一样，把这台相机在不同的使用场景下解构。所以在这一期，你可以看到在大同单兵旅拍的镜头，也可以看到严肃一点的创作，像木板年画的非遗，还有电影感的这种小成本的棚拍，拉去雪山前的这种照片和延时。那除了没有把它竖过来拍短剧啊，基本上都给大家测了一遍，所以相信看完这期，大家会有自己的答案。所以欢迎来到像素长街，在节目开始前，让我们先看样片吧。Vous m'avez fait si triste. Vous l'étiez. Je ne le suis plus. Les trouver dans la remise, il ne fallait pas? Non. Ces portraits est arrivé ici avant moi. Quand je suis rentrée dans cette pièce pour la première fois, je me suis retrouvée face à mon image, accrochée au mur. D'abord mes contours, la silhouette. N'allez pas trop vite. Il faut le plus possible faire entrer l'oreille, quitte à mettre par-dessus des chevilles. Son ton de chair, même dans la lumière, doit céder en général à la lumière de la joue, qui est plus saillante. Le portrait est terminé. Que cela ne soit pas proche de moi. Votre présence est faite d'état passager, d'aspect momentané, cela peut aussi manquer de vérité. Je voudrais détruire aussi celui-ci. Certains sentiments sont... Quand sait-on que c'est fini? À un moment, on s'arrête. C'est vous qui l'avez peint? Il y a longtemps. Quelle en est-il? Portrait de la jeune fille en feu. .所以这次评测我还是拉上了老几位啊，都是熟脸了。那他们都是在不同的领域深耕摄影的摄影师，来看看他们3位对这台机器的评价到底如何。远超预期，这屏真好看哎！这屏是变大了，对，哇，屏好很多。哇，这好。先说屏幕吧，屏幕应该是索尼这几年最招人诟病的地方了。这次是直接升级成了和 A1M2 一模一样的屏幕，也是目前索尼能拿出最好的屏幕。这个本来是高贵用户的象征，还可以这样翻，就怎么翻都有面儿。就我不止一次在节目里说过，所有用来干活的相机的屏幕就应该设计成这个样子，因为它足够可以应对各种各样的拍摄场合，不管是自拍还是竖拍、极限角度的拍摄。比如说我们在拍木板年画的时候，非遗的老人的房间真的超级的极限啊！没有这个屏，我和李阳应该会很有麻烦。没问题，牛逼啊！这多方便啊！确实，因为我们经常要蹲在犄角旮旯，在没有图传的时候呢，很不方便，看不到画面。那这次 M5 的屏幕也支持竖拍菜单的变换，所有的菜单内容也都会根据你这个屏幕拿的方向啊，自适应的在横竖之间切换。那这块屏的像素直接从 M4 的103万升级到了209万。你现在再看 M4 这块屏，你再看 X3 那块屏，所以这就是我觉得咱就是自己家孩子，咱就跟自己比。一肩看真的是对我现场的光比啊，还有对画面的这个最后出来呈现的效果确定性更强了。快板这么一打，憋得咱不快。是夸一夸。那接口跟按键方面，全尺寸的 HDMI 耳机麦克风的接口 Type-C 的接口该有的都有了，而且依旧是保留了 M4 的 SD 跟 A 卡卡槽。第一次取消了这个 Micro 的接口，换成了2个 Type-C 的接口。它原来是那个 Micro， 对 Micro， 你现在都很难找到了。对，这个2个 Type-C 口能插2个充电宝。为什么2个 C 口对我特别友好的一点，就是因为我们现在监看特别多用手机，我就用一个冷靴加一个 MagSafe。
把它吸上去。另外就是装稳定器的时候，你可以用一个接口去控制它的参数，用一个接口去充电。那除此之外，握持感也有非常大的改善。敦实多了，厚了。 A1 是不是一样？不，跟 R5是一样的手柄。因为这个屏幕和手柄的升级啊，也是比 M4要重37克左右。那包含电池和卡，它是来到了695克。啊，这基本上差的不多。但我们3个都一致认为，在按键的布局上，它还有改进的空间。就个人的操作习惯的问题，就是我更习惯 F*3那种的白平衡什么的都在这儿一键可以呼出。因为我自己用了半年 A1嘛，所以其实我特别习惯用录制键在这儿。现在就是我要是录制的话，如果是 M5的话，我录制键还是在这儿。没错，对，它既这2个我经常误触，今天找半天。因为它不会像 X3似的，它前面有一个对前置有一个键。我今天好几次在这儿摸半天，摸半天摸着。好，接下来来聊聊可能大家最关心的这个性能啊。4K 的30帧跟60帧都是给了超采样的。那还有一点就是在 Rumors 里，大家基本上都猜错了啊，就是网传它可能会用背照式的传感器，也有说用对战式的传感器，但是这次 A7M5是首次应用了一块有效像素为3300万的部分对战式的 CMOS， 这一块传感器是第一次运用到索尼的机器里，再加上芯片的话也是最新的，比 A2 的芯片还要好。听说这个会比较拉，然后我火急火燎的连夜买了个 A1代，背刺的就是你们。其实我不太理解它这个部分对战的传感器它的逻辑是什么？全对战它是每一个像素底下都集成了它的附属电路，部分对战它可能只有一部分的像素底下是做了对战处理的，就只改善了一部分的读出速度的问题。猜都有什么样的格式？60，422，4K，无裁切，无裁切，给了但没完全给。啥意思？这次很吊诡啊，就是在4K 60帧的时候，它给了你一个视角优先的选项。在开启以后，你可以拍摄无裁切的4K 60帧，但是在默认模式下，拍摄4K 60帧还是会有1.1倍左右的裁切。这我没懂，说实话。me too。我也没懂。没裁切不就是没裁切吗？为什么会有一个动态影像视角这个事儿呢？肯定是在读取速度、超采样、片上扫描的区域这3点之间做了妥协和均衡。咱们说人话，就是你要么要画质，你要么要视角。所以这变成了一个选项啊。有的时候我宁愿牺牲，可以接受一些轻微的噪点，但是选择更广的视角。那毕竟广角差那几毫米，其实差的还挺多的。光线充足的情况下，我会非常主观的告诉你，区别并不是非常的明显。如果说光线不够的情况下，一定要记得把这个模式关掉。所以我建议大家设一个快捷键在这儿。4K 120也给了，但是要踩到 Super 35。你觉得这个画质怎么样？画质我现在没到线上看，所以不太明白。但是就是通过这块屏，我觉得是让我觉得这个画质提升了。不错，可能是通过这块屏。对，调完色回头再看。不光是这块屏啊，我感觉它输出之后到了图传上大街上之后的表现要比之前要好。除了我们致敬《燃烧女子的肖像》这部电影的一些片段啊，我们还拿它去拍摄了一些室外极限的暗光环境下的一些素材。那虽然没有准确的像 F3这样啊有第2档12800的双原生 ISO， 但我们这次也测试了它的第2档的增益，同时调这个 ISO 跟快门速度，加一档 ISO， 同时减一档快门。我们可以看到在8000的时候明显有一个跳变。因为要拍微距，所以我们先换了那个 F4的那颗轻200。如果没有这个第2档是8000，如果第2档是3200，或者第2档增益是5000左右的话，其实我们的曝光就不够了，我们就到时候又得提光。12800就又过了12800我们又得上 ND， 面多了加水，水多了加面，水多了加面就是这种。再来一个。书下。其实4年前我们在做这个 M4的评测的时候，还有经常过热的这么一个情况，我们也在评测里说了啊，像今年在 M5的这台，我们拍摄了1天，没有一次出现过过热的情况。当然，我们也给大家在正常室温的情况下测试了它的续航。那 4K 60帧录了2个小时，4K 30帧录了2个半小时，都是直到耗尽电量都没有出现过热的情况。那关于 4K 60帧无裁切的画面表现，我们也是为大家拍摄了第2支样片《客运钟馗》。那在这儿也是催更黑悟空钟馗早点上线。钟馗是唯一一个皇上亲口预言放出来的一位吃鬼的神，他是啥呢？他是因为长得丑，
但是他学习特别好，他非常聪明，他是文状元。所以为什么我们年画里头单单取他的盔头这个题材，请到家里能赈灾驱邪的同时，它更多的是赋予我们智慧。盔头，我们喝酒的时候勿亏手啊，哥俩亏手，他是文状元嘛，所以我们年画它是有图必有意，有意必吉祥。当你读懂了以后，都会喜欢。年画它是一个技艺传承，它不是表演。最难的就是这个刻板。你比如说我这个原木泡上1年，再把它捞出来，再给它阴干1年，把画稿就是把它贴到板上的，就留薄薄的那一层，就完了就上油，上油这就可以起刀了。但是人一不在了，你不就是一幅土吗？你这社会能留下什么？什么都留不下。如果能给他留2000块板，你想一想，也就是说，这个手艺哪怕传不下来，你可以记不住我这个人，你以后不管是谁，只要翻到这块板，对这个板你就知道这个板。就是后人哪怕没有这手艺，拿到这块板，他也你可以印，最起码这些东西在。接下来我们来聊聊防抖。防抖的话，这次 M5是从5.5级的防抖提升到了7.5级的5轴防抖，也新增了动态增强防抖的模式。之前最早出现这个模式的时候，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也是咱俩在那个龙泉ZV-11咱俩做的那个竹林子里边，对，这手持这个ZV-11把1800万像素，你再开了这个，裁完以后就剩1000多一点，有点吃亏。对，就是特别是拍风景啊，拍人像有时候还好。我为什么换 A1？就是因为 A1的像素量足够，但是它还有动态增强。在美国啊，在新疆等等，我们都是用 A1开的这个动态增强在车里。自从有了这个动态增强以后，我再没有在车里装过稳定器，足够，非常非常方便。对，所以现在3300万像素以后，它裁了以后还是能用。着急时候能当个小成交试试。对焦方面是下放了 A12才有的这个 AI 为主体切换的功能，现在我基本上就打到这个 Auto 上了，因为这行旅拍多啊，这行肯定用的多一点。给你看，现在是 Auto， 以前是人啊，鸟是鸟哦，现在它完全通过 AI 给你自动识别，这个好。我说呢，我感觉这个的自动对焦比以往的都要好。鳌拜右边脸漂亮。跟米老师一样，左右脸，猫还分左右脸，绝对的。你看鳌拜左边脸跟那个傻小子，这个我深有体会，因为经常在外边拍着人，突然出现一只鸟或者动物，我们就去拍鸟。没准头顶还过个飞机，旁边过个火车呢。但是对不上焦就很难受。你得去切你那个，你在这鸟，那个找半天。等会儿啊，不是猫啊，是这个鸟，怎么鸟走了？对啊，就是这样。对，索尼对焦我觉得无需多言啊。这个，对，应该我们3个都是5分。对。除了对焦的优势，索尼的镜头不论是原厂还是副厂都有非常多的选择。那关于镜头群我们就不在这儿赘述了。那最后让我们来聊聊拍照。那这块全新的 AI 处理器除了这个 AI 以外，其实在拍照方面可以让这个白平衡更加的准确。好朋友们，因为这个洞窟里边又有屏闪，然后它这个灯的色温特别的乱，大家看到就我面前的这2盏灯，它的色温都是完全不一样的。那像这种情况，其实景点还是蛮常见的，就是对于灯光设计，可能这方面我们还是有一定路要走吧。但是呢，我们自己在这儿拍摄的时候，自动白平衡就比较重要。大家看到这些照片都是用自动白平衡拍摄且直出的，那我们从观感上还是很好的。那另外呢 ，A7M5 还给了一个非常实用的功能，预拍摄，就是预录制的意思吗？差不多的意思。我举上我不按，然后过段时间照片自己出来了。理论上，在你按之前的1秒钟的所有的照片，我都能记录下来。这功能最早是拍鸟用的，因为鸟飞的那一瞬间，其实我得前1秒的照片我都得有。这么牛！所以其实你刚刚我用预录制的时候，我跟你说我要1、2、3照的那一瞬间的前1秒钟或者前半秒钟，你的状态是最自然的。那一个瞬间如果没了的话，就消失了。有的时候我跟你说3、2、1的时候，你那个状态就进入到一种摆的状态了，就那个状态我是不要的。那个不对，你的手得往右，然后给我个侧脸。好，3、2、1，好。手都没对准，你在拍啥呢？
要完全对准啊！当然啦，啥呀？你这拍来，快，完全对准是吧？来，想你呗。那这次在照片的拍摄上，它有一个非常 bug 的功能，就是肉拓展图像。只要你在前期拍摄的肉格式的照片，在索尼自己的软件中可以合成一张超级降噪的照片。那区别于普通的后期数字降噪啊，即便是放大4倍，你依然是一个1.3亿像素的肉格式的照片，非常的清晰。大家可以在这对比一下，我是被处理后的效果震到了。前期拍摄的 ISO 我们都已经拉到12800了，后期还能这么纯净。那缺点就是处理后的照片动辄是400、800兆，太大了。当然你可以再进 PS 调整输出一个小格式的照片。来，总体评价一下吧，多少钱买？我猜怎么也得17000-18000吧。那现在这个行情买X3不好吗？再加点。定位不一样，对，定位不一样，这是水桶机，拍照的还是很多的。哦，对。如果 M4 是70分的话，我觉得 M3是80分，M5是90分，那还评价挺高的。我觉得这是一个未来3到5年的老赖皮。就是你可能会在各种各样的场合见到这台机器。我觉得这台机器发布以后最难受的是 A12 的用户，因为它是一个小 A12 的感觉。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几年前在 M4 刚更新的时候，因为我们也做了评测，大部分的评论是就这，但结果卖巨好。是的，我觉得它会严重冲击现有稳定的二手市场。我不知道我能不能赶紧把我的 A1 代赶紧给它出掉，我现在有点害怕它掉价。就时间回到4年前。2021年，我做了人生中的第一台相机评测，就是 A7M4。那也是在4年前那个某点吧，我们的频道有了新的可能性，才有了现在像素长街这一档栏目。但当我们回顾那个时候，其实当 M4 出现的时候，从反馈上不是让所有人都满意的。比如说它被人诟病的过热、60帧有裁切等等。反观如今的 M5，像轮回一样啊，在面临着同样的问题。各个厂家已经把该给的功能都塞给了自己最新的机器上，性能参数真的卷爆。但对比之下，可能有各种各样的掣肘的原因啊 ，M5 显然不是一台标榜着参数的性能怪兽，它所能做的恰恰是将过去几年用户对于 A7M4 的所有的期待和遗憾一一的补齐。但面对现在的环境 ，M5 还能不能像 M3、M4 一样有着霸榜的销量？那我想这个答案可能从来都不是由发布时候的掌声的分贝决定的，当然也不在今天的评测里面，而在未来无数个普通创作者的日常中。他们可能每天早起拍着新人，可能奋斗在每一个景区挥汗如雨，可能未来会对着这台机器开场的口播录了无数遍，也可能在传统的这个纪录片 TVC 的一线，当然也可能对着那个破菜单发愁，不知道怎么给自己的另一半或者说孩子拍一张完美的照片。所以让我们把这一切交给时间。到 A7M6 的时候，可能是4年以后，如果那个时候摄影还没有被 AI 取代的话，相信大家自有答案。那这里是像素长街，如果大家喜欢这期节目的话，记得给我们3连，我们下期再见，拜拜。